记得那一年的那一天，下着鹅毛大雪。哦，在村里尾生所有两家人在那生孩子，一个是老吴家，一个是老钱家。哦，你跟吴都来是同年同月同日同时辰生。哦，那把大夫忙的是团团转啊。大夫一看这孩子顺利生下来了，就着急忙慌的把他放在炕上啊！我跟你吴叔进屋，一人拎起一条就走了。爸呀，过年分胖头呢，还一人拎一条啊？你仔细瞅瞅啊！爸呀，你怎么就不仔细看看我呢？那自己的儿子他用看吗？打眼一看就知道哪个是我儿子。所以说我们俩那没合计啥玩意，一人抱上一只就走了吗？我又论只了，你咋？爸呀，行了，你不用说了，肯定是抱错了。不可能，那吴都来是你儿子啊？怎么不可能啊？怎么不可能啊？确实不可能。哎哎啊！你相信他绝对不是我儿子？怎么能才能相信呢？因为我们俩长得不像啊。哎、今年过年的时候，我回家正好看到吴都来了、啊，他跟我合了一张照片、啊，我把他放大了，你们见证一下、啊、像不像啊？你别说，吴都来小时候跟我爸长得真是不像，是吗？一点都不像。那应该没有关系。你们看看像，反正我觉得一点都不像。这还不像呢，这不就是一个拉长了一个挤扁了吗？别瞎说话了，拿来爸，我给你收起来吧。不像啊，一点不像。你看啊，顺风的血型弄错了，幸运你的也弄错了呢。我怎么可能弄错呢？不是爸，你怎么可以把我那不好意思啊，我刚才走得太急了，忘给二米粒测血糖了。哎呀，那什么，快，一点不着急 啊, 啊。那个，你来的正是时候，我再给你咨询个问题啊。啊，啥？我呢，我的血型是 A 型啊，我老伴是 O 型啊，有没有可能生出一个 B 型这么个玩意儿？这不和刚才问题一样吗？不可能。你还是报错了，秦总，秦总，你别难受，别难受 啊, 啊！我再给你捋捋啊。您是 B 型血，我刚刚给您验过了。你刚验的？那大娘这 O 型血验过吗？验过，那个他那年做手术在医院里验的啊，那错不了啊。大爷，那您这 A 型血在哪家医院验的呀？对啊，你俩听听啊，啊你俩听听孩子说话呢 啊, 啊，特别不会过日子。怎么呢？还在哪家医院验的？谁去医院验呢？多贵呀、啊！我那天骑自行车瞎溜达，路过一个桥洞子啊，我看底下摆个小桌，上面有个小牌牌，写的、啊、验一次血型2毛钱，我直接给他扔了5毛，我验了3次，哎，你说我奸不？我的大爷呀，这路边无证验血您也敢验呐？就不怕得疾病啊？再说了，他也不可能准呐。准，非常准。那个大夫拿个针往我耳朵一扎，疼的我说哎，他说你真猜对了，你是 A 型血。不是爸呀、啊，他这么说你都能信呐、啊？怎么不能不信呢？啊，完了，你妈当时在旁边呢。啊，我疼的哎，省完你妈吓了一跳，你妈哦，他说你老伴不用验，肯定是 O 型血。这能准吗？这个？对呀、啊。后来你妈做手术的时候也得验，确实是 O 型血。你看看那老头猜的准不准？你妈人家猜的都这么准啊！你看我验了3次，能不准吗？哦，那也差不多呀，你说。妈呀，那你这也太不靠谱了！你 A 呀一声你就 A 型血，我妈 O 一声就 O 型血，那 A B 型血咋喊？你赶紧让人护士给你测测吧。你再测一遍吧。啊，对对对，再给我测一下，再给我测一下。大爷，这怎么可能呢？能错？你怎么不可能？你给我都整错了，你自己还能整错？这个不能。大爷，你太不负责任了，你啊！来来，这个哈，来来来，你说真错了，我真叫你钱叔了。一，行了。不用验了，我爸是E型血。别瞎掺和。大爷呀，咱们以后看病验血诊断呀，都得去正规的医院才行。对，像您这种做法，不单是对您自己不负责任，也是对家人的不负责任。对，你对我太不负责任了。你看结果出来了，哎，看看看，什么？您是 B 型血 ，O 型加 B 型。哎，生出 B 型的宝宝完全没有问题。看你俩，哎呦我的天！爸呀，儿子，停！护士啊，这回准吗？放心，这次啊准没错。继续，儿子，爸爸，哎，烦了，儿子，爸，儿子，哎呀，你还
是我的亲爸呀。儿子啊，我觉得咱俩有必要到楼下的小酒馆喝一壶庆祝一下。庆祝啥呀？因为我找到了失散37年的儿子呀。哎，爸呀，你永远都是我爸。走走，赶紧喝一壶。儿子请客啊。哎呦我天，见笑了，虎神。没事儿。哎呀，宝贝儿啊，终于真相大白了。你爷爷还是你爷爷，你爸爸还是你爸爸，我还是你妈。咱们是不是应该把这个消息告诉你老婆你姥爷？是的。嗯，等一下。喂，妈，我想问一下你什么血型？哦 ，A 型啊。那我爸呢 ？A B， 我是 O。妈，你等会儿啊。护士啊，就是你说 A 型和 A B 型血能生出个 O 型不？相信我，不可能。妈，不管你在哪儿，站那儿别动，我马上就到。走。